这个妈妈把侄子哭，哎，那个侄子把妈妈揍，哎呀，你这个对，多谢夫人大姐相见。公子，外面有人有喝红温茶，弄弄身子再走吧。夫人，要是那醉病再回来是苦酒。哎，哎，你不是我的大儿子吗？怕什么？请坐，请坐。啊、多谢夫人了。哎呀，夫人，方便请问的公子尊姓大名，家住何处啊？好，夫人，大姐，我生于皇家。家住平阳，父皇刘聪，我乃太子。你是刘聪的太子？是啊。哦，带我回去向父皇禀报，日后请你母女到我宫中来，享尽那荣华富贵，颐养天年。贵客你们平安，去就来，去就来，请坐，请坐。哎呀，酒倒是好酒，就去烧几样下酒菜。哎，夫人不要，平安，娘去弄几样下酒菜来，你好好招待客人，我去去就来。娘放心，女儿一定好好招待。谢大姐，啊，大姐，多谢了，再饮一杯。哎，大姐你不要，哎，大姐你怎么？公子请。母女二人正曾相聚于我，怎么忽然间慌慌张张，这脸色特变？莫非？看来此地不好逗留，我先赶快脱身。啊！多谢大姐的美意，我喝了这杯酒，在下我该走了啊！哎，亲自还走，公子多饮几杯。好，大姐不要客气了。公子如此不给面子。这个啊，大姐若是给面子的话，就让在下我走。是啊。娘叫我好好招待你，你怎么一走不哭如何交代？不必多礼。公子要走也要等我娘回来呀。夫人回来我还走得了吗？今天你要走也走不了了。走不了也要走。哼，刘聪到我全家，连我的对小兄弟都不放过，更让我进去罗河放不开。果然如此。大姐，你真的不让我走了？除非那出喜单，江湖到了。恐怕今天只能江湖倒流，勒错戏三看到
好会培养。